只是一只羊，绿草因为我变得更香，天空因为我变得更蓝，白云因为我变得柔软。别看我只是一只羊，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，天才跟星际一样奔放，每天都追赶太阳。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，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，就算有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。在什么时间都爱开心，笑容都会飞翔，就算会摔倒站不起来永远不会沮丧，在所有天气拥有叫人大笑的力量。虽然我只是羊，哈哈哈哈哈！恶作剧粉末。哇，成功啦！哈哈，我的恶作剧粉末成功了。我跟香太郎聊天呢，吵什么吵？你别再骂灰太狼了，我听说男人被骂得多会越来越没用的。真的？那我不骂灰太狼了，因为他已经很没用的了。居然在其他的狼面前说我没用，也不给你老公留点面子，得给他一点小小的教训才行。香太郎，快来看我的新唇膏。哎呀，红太郎，你的眼影没画好。是吗？我来帮你画，你闭上眼睛。我走了。老公，怎么连你也在笑啊？你这是什么表情？没事没事，我去捉羊了，老婆。香太郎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像这样，长乘宽等于长方形的面积，你们要记住这个公式啊。我刚才已经道歉了，放开我吧。你们想干什么呀？快放开我呀。哼，看你还敢捉弄我们不走。给喜羊羊一点教训就行了，不要把它关太久啊。你能不能狠心一点啊，暖羊羊？小羊们，你们自相残杀吧，我灰太狼就可以坐收渔翁之利了。啊切！
谢大家，我以后再也不搞恶作剧了。我们相信你。我，懒羊羊，开门呐！我快回来了！抄我的台词啊！喜羊羊，快来看呐，河底有个东西在发亮呢！啊，在哪儿啊？一片的！沸羊羊，你这个骗子！别跑啊！哎呀，别咬啊，好疼的！别咬，别咬啊，疼死我了！喜羊羊，喜羊羊，暖羊羊，他有些事想跟你说，你能不能现在过来一下呀？有什么事吗？其实我，没事。我恨你们！村长，村长，村长！怎么了，喜羊羊？村长，同学们都欺负我。竟然有这种事儿，真是不能原谅！叫他们都过来，我要训话。懒羊羊、沸羊羊、美羊羊、暖羊羊，村长要训话喽！你们都上前一步，站好了。再上前一步。让你们也知道我的厉害。这次收获可大了。老婆，我回来了，老婆。别吵着我跟香太郎聊天。哎，别骂他，我那天说的话你忘了吗？你不说我倒忘记了。说起那天，你是不是应该解释一下？红太郎，那天真是对不起，我也不知道自己为什么会这样。就把你画成大花脸了，你害得我出多大的丑啊！你还有脸来找我？我真是对不起，对不起啊！
你笑什么？香太郎那天呢，是中了我发明的恶作剧粉末了，所以才……你们两夫妻简直有毛病，我不跟你们玩了。灰太狼，你给我站住！恶作剧粉末很好玩吗？哎，老婆，我这全是为了抓羊啊。那羊呢？鱼死到临头还这么嚣张，老公煮羊。是老婆。原来就是这瓶东西搞的鬼呀！等老公回来，点起柴火，你就没办法嚣张了。老公，给你火柴。谢谢老婆。试试这一盒吧。老婆，你真好玩，真好玩。红太狼夫人，还有更好玩的呢，你想不想玩啊？哎，还有什么好玩的？快说！大家快逃啊！喜羊羊，你这个骗子！我一定会回来的。安全一些。哎呀，要想快点过吧，救命啊！